Hello，大家好，给大家出一下第3天的粤海夜航船活动的攻略，其中包括非常详细的，小黄鱼和小红鱼的打法，就是比较困难的 BOSS 头目。那么这里我也不知道大家打到哪里了，大家就先按着我的进度看吧。首先来到这里的话，我们是先点桌面上的香炉，然后点了香炉以后，它会给你这个娃娃，一会儿记得把这个娃娃也捡起来就好了。点完这个香炉，然后点旁边的那个屏风啊，把这个屏风点了以后，它还会再给你一个娃娃，这个是我们之前做过的。然后，接下来收集了这2个娃娃，我们就可以点那个上面的那个窗帘了。对，把这个窗帘一拉，然后把那个怪一打，这个今天的任务就差不多就完成了。然后回到这个原机的那里，然后触发剧情了。触发剧情完了以后，就来到下一天。玩到今天，我这里的船规好像就是重复的了，所以我就是直接选。然后在这个界面先点左下的一个匣子，然后触发一下我们之前触发的船规，然后再点神龛。点了神龛之后，记得选第3项。第1项无事发生，第2项然后要打怪，第3项是进入那个剧情。然后我们这里把打怪的过程剪一刀。那么打了这个怪，我们这里还有2个怪要打，这2个怪我也剪一刀，然后就只剩下这个绳子和木棍还有这个了。这里我们顺序是先点绳子，点完绳子再拿木棍，拿了木棍再拿灯笼，然后这里就会触发我们今天晚上的 BOSS 了。我把这里的过程给大家跳一下，然后点这个绳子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个战斗啊，然后这里就触发战斗了。那我们这里战斗我直接剪一刀。接下来我们点棍子会有2个选项，我是每点击一个选项就点那个灯笼，发现就是2个都点了以后再点那个灯笼才会触发 BOSS 啊，可能是我手机卡了。大家也可以像我这样先点一个选项，然后再点那个灯笼试一下。这里就是这个黄色的鱼的这个 BOSS， 我这里先跟大家讲一下机制啊，趁选人的时候，这黄色的 BOSS 就是你把它血量打进50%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3折，在这个折扣以内，它如果开大招，那么将会为它之后附加3回合的技能增伤，并且它自己只有在受到6种属性伤害的时候，它才可以被打死，否则是打不死它的。所以这里我们要带5个属性的密探，除了地属性，因为它自己是地属性，能够对自己造成地属性伤害。我们带5个属性的角色，开局直接把5种属性全部给它打齐，然后等它把它血量降到50，让它自己给自己打一个地属性伤害。打完了以后6种归一，我们再解决掉它啊。这里大家看我开局也是把5种属性给打满了。然后2回合的时候，我们利用张邈，因为张邈对它是克制属性，张邈打它不会加它能量。然后把它打进半血以内，这个时候其他人就可以防御了，我们就等着就完了。打这条鱼的关键其实还是在于你的风系密探要培养的好一点，别的密探因为打不动它，只是过来凑属性，是打酱油的，所以说无所谓的。然后打到这里打不过的萌新宝宝们可以把这个散值给降一下，降下来的话它的血量会很低，就很好打了。然后这里它放的就是上一4回合的时候，他放的这个大招其实是他的2折大招，因为他在第1回合的时候，我们已经让他放了他的第1个1折大招，所以刚刚他放的是2折大招，然后第5回合的时候我们等着吧，等他再放一个他的3折大招，把这个6种属性凑齐，凑齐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对他一直进行输出，然后就可以打过他了。这里也不是必用张邈的哈，只要是一个能打输出的风系密探再当主力就好了。然后现在是他的第3个大招了，然后他就会给自己来一下啊，我们等着就行。抽吧，孩子。OK，当他属性就是屏幕上所有的属性清零的时候啊，我们就可以打死他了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来到原机这里。
触发一下剧情，然后就可以打下一页了。这里是我选的这个今天晚上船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然后开局其实3个小怪，清小怪的这个场面我就给大家跳过了，不用看。挪到旁边主甲板这里，那么这里最上面那个地方它是刷圣珠的地方，如果你不缺圣珠的话，应该可以不点。然后我们点中间的那个其实是触发剧情往下走的。这里我是点了上面的，然后他就给我整了几个小怪，给我加了点那个惊悚值和圣珠。推剧情的宝宝们点中间的这个，然后我们就打开。可能是我起得太早了，早上鸟有点卡卡的。这里很明显我的那个选项它都没给我选进去，然后这里点打开，我们就会触发今天的这个小 boss 了。打完这个就是到下一天了，然后我们再来看下一天的这个啊。那么今天的船规都是选过的，所以我们就随便选了。然后一会儿开局直接点右下角，那是我们之前曾经点过的一个东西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不会触发那个，然后不会让它给我们加惊悚值。然后我们再点左边发光的在地上的那个东西，香炉，对，倒地的那个香炉。这时候又触发战斗了，跳过捡一刀啊，然后再点旁边的那个灯，我们点下面的那个选项啊，下面的那个选项这个时候它就会触发那个今天的一个 boss， 然后它就是这条红鱼儿。这个红鱼的机制很绕，然后我要先跟大家解释一下这个机制。来，暂停一下。首先，我方密探夏拉会创造一个他的小兵，并且是1能量的，并且这个小兵如果受到攻击，这个能量就会满，然后他就会开大退场。那么这个红色鱼，它的普攻就是看见它头上这个东西没，黄色的。他的普攻就是把这个黄色的传递给他的这些小兵，但是不是瞎传递的，他头上有几个能量，他就会传给身上数字是几的小兵。小兵身上的数字取决于他在场上是第几个被召唤出来的。比如说此时场上有1个小兵，那我方任意再下拉1个人，会再创造1个小兵出来，那这个第2个创造出来的小兵，他身上就是标记2。然后呢，他把头上这个黄色的东西传给小兵了以后，我们打这个小兵，小兵就会给小兵的后一位这个人加一个玉碎的 buff 啊。我们需要给这个 boss 总共叠加3层玉碎的 buff。它才会真正的被我们打死。又因为它是阳属性，我们惊悚值在100以上，所以要找一个阴属性的主力，再加4个工具人。这里最好有3个工具人，它的平 A 是对单的，并且这3个打单的工具人最好都是阴属性的，这样不会给它加能量。那打到这里，我们打不过的宝宝还是实在打不过就把惊悚值降一降，然后我们再打。那么第一回合先让我们这个张角啊，这个群攻密探，就是基本上就是群攻的密探要先去攻击，先去开大招，然后这里要留1个人下拉防御，把那个小兵给召唤出来。小兵召唤出来了以后，这个我们张角的这个中间的回合打他是不会让他退场的。然后这里我们就张角，依旧是张角这个群攻密探，他先去攻击。这张角攻击了以后，我们就是要让这些打单的密探都打这个中间的这个，然后留张鲁接着下拉。这个时候我们会创造一个2出来，你看到吧？创造一个2出来。大家要打的时候要记住，中间的这3个人不要随便下拉啊，随便下拉会召唤小兵的，会破坏我们节奏。然后第3回合我们要下拉2个啊，还是让群攻密探张角先把输出打出来，然后我们再下拉2个角色啊，剩下2个对单的角色就打这个怪就可以了。如果你用的是对群的角色的话，可能就是会让这些小兵提前退场，那么他就不会。它的能量和这个小兵身上数字就不相等，就很难传递。现在就到第4回合了，接下来我们就只需要在这回合我们就
能怎么输出就怎么输出就可以了，尽量去输出。这里的话，我的张角是没有带星石的哈，宝宝们。所以说，哪怕你的张角没有完美命盘，带上星石打一打，应该也是 OK 的。这里我的基本上所有的密探都没有带星石，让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OK， 那么打到这里，它就要我们的这个已经就算是叠好了，它还能持续2回合。然后等到下回合他开大招的时候啊，就这个 boss 他开大招会让他身上的这个buff 再多持续1回合。那么我们只要在这回合把这个 boss 解决掉就可以了。别看我现在没有解决掉啊，但是我们用的是张角，他只要把张角打死，还算在回合之内就解决掉他的。OK， 那么以上就是这期的攻略。打到这里的话，我们的惊悚值应该已经够高了。要么就是再去下一关，如果没有那么多的话，就去下一关打一打小怪啊，打一打小怪，基本上就打不动了。那么明天的 BOSS 我们就明天再出，没关注的小伙伴记得关注我一下哦，拜拜。